许赞，明天送你回家啦，你可以回家看600啦，爸爸等你回去哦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下去，我们下去吃好吃的去啦，好不好？橘子，走，吃好吃的，明天回家了，明天爸爸回去，走，下去，下去，下去，你自己下去啊，关灯，你看他自己走了。橘子，明天要回去了。真的吗？今天天亮了啊，天亮好了啊，只是出汗了一点点。嗯，现在在这里待习惯了。有什么习惯？就是怕臭。加油，好生把你屌倒。嗯，那个过来，我爸带着橘子出去遛街去了，看橘子到处跑，明天就回家了，他就再也见不到陈丽的样子了。橘子，快回来啦！邀请你到店，果子是邀请你到店。明天就回去了。明天爸爸要回去了，然后我跟他来逛逛超市，来买点好吃的，去看看猪肉，听说今天金爆价。我们逛超市回来了，买了一只大猪蹄，买了两个菠萝，菠萝便宜。要把猪蹄拿去冰起来。买了一只大猪蹄回去吃。因为这个这里比家里便宜一点，然后还有买了一点肉，买了两个菠萝，都是因为便宜才买的。妈妈让爸爸，他指定的让他买猪蹄回去吃，他说好久没有吃新鲜猪蹄了，赶紧拿去冰箱冰起来，明天带走。我们回家了，今天公公送我们回去，然后我也就乘车回去。都习惯了坐车了。橘子，马上就要到家了，橘子不要叫了一天了，今天。橘子，少你少几点？那个弯弯就到了，就看到屋了。嗯，到家了，看到了，在那里。啊，600来接你了，橘子，快去！嗯，600来接你了，看到没，橘子？到家了，到家了，终于到家了，到家了，600。对吧，不理我，理我的，他来了，橘子，橘子，600在这里嘞，橘子在这里，看，啊，橘子和600很亲密哦，橘子，橘子是咬死的，你说，你是咬死的，我都不敢尝嘞，橘子，橘子，一来就上房揭瓦呀，橘子。妈妈今天炒鸭子吃，我去看一下鸭子，鸭香。吃扣肉吗？小胖快来吃扣肉哦！吃鸭子，小胖没有时间来。
吃饭了，吃饭了。嗯，健康的。你看600，600有点想吃，我也要吃饭去了，多吃点。